前几天我去了一个书画拍卖会，我特别高兴，因为我拍到了齐白石的真迹。但挺遗憾的是，当天光线不好，我手机拍的有点暗。我在家也经常做饭，而且我想这做把饭做的有意思一点，能不能加点不同的风味啊，或者怎么样让营养保持得更好？所以我上网搜了一下，我发现网上有这么说法，很有意思，说是做米饭用热水更有营养，是真的吗？我觉得是假的，因为我也是南方人嘛，我是湖北人。哦，您湖北人。湖北人也喜欢吃米，因为我从小吃米，看我从外婆妈妈就是他们的经验告诉我，都是从凉水。可能糙米要提前先泡一下，用凉水泡一夜，然后第二天再蒸，也都是从凉水，蒸米饭的，没有见过用热水蒸米饭的。我觉得热水蒸米饭可能那个营养会流失掉。哦，可能会破坏营养是吧？对。哦，黄宇，你同意他说法吗？我本来想说是有可能是真的，但我觉得他说的挺有道理的。被他说服了是吧？对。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但我觉得可能用热水做米饭的话会容易熟，更快，更熟得快。那我选真的吧。选真的啊？我选真的吧。哦，这样才有意思嘛。那就为了人们的趣味性，觉得是假，觉得是真的。好了，两位嘉宾，你需要跟我对着干。好，两位嘉宾都已经把答案给出来了。事实真相到底是什么呢？请看我们的调查短片。做米饭用热水更有营养，是真的吗？米饭是家家户户必吃的美食，一碗香喷喷热腾腾的米饭出锅下肚，满足食欲的同时也补充了身体所需的营养。最近网上流传这样一个说法，做米饭用热水更有营养。对此网友们看法不一。蒸米饭最好用热水蒸，这样可以避免维生素的丧失，而且还能使水中的氯气挥发。冷水热水蒸米饭效果一样吧，一直都是冷水蒸米饭吃。蒸米饭凉水热水都可以，凉水蒸的好吃。那么生活中大家是用热水还是用冷水做米饭呢？我们进行了一次消费者调查。冷水吧。冷水泡一泡蒸。我觉得热水不会有营养。用的冷水蒸呢？那得用冷水蒸。热水。冷水呢？冷水呀。其实我们家以前也是用冷水蒸的，后来我在网上不是说看着说那个用热水蒸能保存维生素 B1 B2， 用热水蒸比较有营养，能保持米里的维生素。根据调查，我们发现大部分人是用冷水做米饭，少部分人看过网上传言后会改用热水做米饭。事实的真相到底是什么呢？为了验证网上传言和网友的说法，真相小分队为您实验验证，求证冷水和热水做的大米中维生素 B1 B2 到底有没有差别。我们先烧好一壶开水，准备好两份相同量的大米和水，一份是热水，一份是冷水，然后将两份大米分别淘洗干净。一份倒入冷水，一份倒入热水，然后把准备好的米饭分别放入两个一模一样的电饭锅中，开始蒸煮。30分钟后，两份大米都熟了。那么，这两种情况下，米中的维生素含量会有什么样的差别呢？为此，我们将两份样品送往国家食品质量安全监督检验中心，检测大米中维生素 B1、B2 的含量。检测的结果会如何呢？根据检测，我们看到冷水做的大米中维生素 B1 的含量是0.017毫克每百克，那么热水做的大米维生素 B1 含量会不会比冷水的要高呢？检测结果告诉我们，热水做的大米维生素 B1 含量是0.020毫克每百克，其含量比冷水做的大米只高出了0.003毫克每百克。再来看维生素 B2 的含量，
冷水做的是0.032毫克每百克，热水做的是0.028毫克每百克。热水做的大米中 B2 含量反而要比冷水做的低0.04毫克每百克。由此看来，两种水做的大米中维生素含量各有高低，但之间差距非常小，而且大米中维生素含量很少。那么做米饭用热水到底会不会更有营养呢？那么之间呢，最大的差别呢只有0.004毫克每百克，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一个100克的这个米饭，也就相当于是2两米饭，那么它的 B 族维生素的差别，最大的差别只有0.004毫克，大家想想那个含量是非常少。实际上不论是冷水蒸和热水蒸，对B 和 B 二的这个影响呢是一样的。为什么无论是冷水还是热水做的米饭，维生素差别都不大呢？我们吃的这个精米里头本身它 B 一 B 二的含量就很少，这是第一个原因。第二个原因呢，我们在蒸制这么长的这个时间的过程中呢，它损失了一部分，但是呢，冷水和热水它基本上蒸制的时间是差不多的，所以呢，这个损失呢也是差不多的。米饭里面的话呢，包括了 B1、B2， 那么更多的含量呢是蛋白质、脂肪和碳水化合物，这些物质的存在的话呢，对 B1、B2 呢还有一个保护的作用，因此在受热的时候呢 ，B 族维生素的损失呢就不是特别的大。那网上所说冷水中的氯气会大量破坏米中维生素 B1， 又是什么情况呢？氯气本身的话呢，它是有一个很不稳定、很容易挥发掉的这么一种这个气体，在水中的这个溶解度本身也不大。运到你的这个水龙头里来的时候，那么它里面所含的这个氯气呢，这含量呢已经很少了。